鲁班救人。从前有个张木匠，他的木工活做得相当不错，不过他有一个坏毛病，总会犯点小迷糊，做工下料不是长一点就是短一点。这一年皇帝修宫殿，张木匠负责修建皇宫的主殿。等到上梁这一天，众工匠把大梁吊上屋顶，才发现大梁短了整整一尺，这下可把张木匠吓傻了。现在眼看工期就要到了，另换大梁肯定是来不及了。不换大梁，几百个工匠的脑袋恐怕都保不住啊。张木匠捶胸顿足，不知道怎么办才好。大梁差一尺，工匠心太粗，大家别发愁，老夫我来补。只见一个白头发白胡子的老人朝这边走了过来，大家看见他的腰间别着一把斧头，张木匠眼睛一亮，知道老人是同行。不知道老前辈有什么办法补救？老人摸着腰间的斧子说：“有它就行了。”张木匠仔细看了看老人腰间的斧子，发现这把斧头约有9寸长，并没有其他特别的地方。他有些担心，又问道：“老前辈，需要多长时间？”一会儿功夫就够，你必须先答应我一个条件。好，好，只要能补好大梁，我什么条件都答应。希望你以后每画一线，每拉一锯，每砍一斧，每刨一分，都万万不能再粗心大意。是是，老前辈的嘱咐晚辈一定铭记在心。老人取下腰间的斧头，右臂向上轻轻一扬，只听嗖的一声，斧头就像一只矫健的燕子一样，径直朝着大梁飞去。老人大喝一声落，斧头立刻化成了一根不长不短、不粗不细的木头，与大梁融为了一体。张木匠等人全都看傻了，好半天才缓过神来，回头再看老人，哪里还有他的影子呢？大家这才明白过来，原来是祖师鲁班来救大家了。为了牢记鲁班的教诲，张木匠和众工匠约定，今后斧柄的长度就定为9寸，此后一代一代就这样传了下来。